水是今天开始降温还是明天？今日应该开始降，礼拜天左右所以紧甲头毛洗洗，明仔载卖洗。今日免洗，明仔载嘛免洗也无差，明仔载会出冷。啊，所以即工洗洗，明仔载卖洗。你上次没有那么久。我明仔载有开，明仔载等下开。太大声哦，别人都看你哦。我把录音录起来。出现了。